一夜之间，多辆轿车的汽油不翼而飞，油箱好几个眼儿，哗哗往外淌油。一次加油让现场所有人都惊恐万分。现场有很大的汽油味。犯罪嫌疑人为何铤而走险？敬请收看本期《平安365》。2015年12月2日早上7点左右，家住辽宁省大连市保税区裕新家园小区的王先生，像往常一样准备开车上班，车就停在小区旁边一个无人看管的停车场里。王先生走进自己的汽车附近时，一股刺鼻的汽油味扑面而来，但他也没有多想，打着了火就把车开出了小区。没想到意外发生了，上车一开车门，打火就走了1-2千米，完了就发现怎么油表灯这样的。就觉得不对劲儿啊！油表报警灯突然亮了。王先生记得昨天开车回家的时候，车里的油表显示油还有一半，怎么会突然没油了呢？由于着急上班，王先生就决定先把车开到附近的加油站加油。没想到刚刚开始加油，加油员的一句话让王先生惊恐万分。正加着油完，加油员就喊说：“大哥，完你个油箱漏油了！”我赶紧的完就把车开在那加油站那道边，爬车底一检查，油箱好几个眼儿，哗哗往外淌油。汽油是从油箱底部的小孔中漏出来的，加油站工作人员迅速把漏出来的汽油用沙土掩埋，再让从事装修工作的王先生找来几个木塞，把油箱的小孔给堵上。随后把车开到了加油站附近的路边。太后怕了，你不但是损失点油的问题，你要是一旦着火了，你这个车能烧了，再给加油站给引着了，那就危险大了。此时在场的人员都惊出了一身冷汗。如果刚才有任何的火星或者静电，甚至有人打电话，加油站就有可能起火，发生重大安全事故。王先生怎么也想不明白，为什么会有人从车底部给油箱打孔？难道是自己得罪了人？后怕的王先生赶紧前往亮甲店派出所报警。问我住在哪个小区，我就说住在我们亮甲店那个裕景家园的小区。完，那警察说妈，那个小区好几起了。王先生报警后才知道，当天晚上并不是只有自己车油箱被打了孔。就在12月2日凌晨至清晨，亮甲店派出所陆续接到6位车主的报警电话，他们与王先生的遭遇如出一辙。中午下来开车，完走刚开着嘛，走几米吧，一个陌生人告诉我说你油箱人捅了，你开不了。一早上他下来嘛，他们都知道，因为小区里面挺多车不是被扎了吗？完了我下来一看啊，确实扎了。一个晚上，同一地点有6辆轿车的油箱被打孔偷油，这在大连本地是从未发生过的。截止到2015年，大连一共有轿车150万辆左右，如不及时破案，将会产生恶劣的影响。为此，亮甲店派出所立即将情况上报给保税区分局。由于案件会对社会造成危害，经分析后决定，保税区分局将责成刑警队组织警力对这起案件进行研判，并立即赶赴案发现场，对当事车辆进行仔细的勘查。现场有很大的汽油味儿，头天晚上可能下点雨，就下雨也没有把这味儿冲走。后来咱那民警也是爬到车底下看了一下，油箱就有很多洞，都有明显的油污油渍那么一个区域。警方通过对现场的初步勘查，并没有得到任何有价值的线索。此时现场周围聚集了很多小区里的居民，由于地上还有未干的汽油，存在安全隐患。为了避免危险的发生，民警封锁了现场，并联系消防队前来处理，同时调取了小区停车场周边的监控，试图找到些许线索。停车的位置啊，是一个监控的一个网点，没有。因为晚上嘛，环境啊是比较暗，光线不足，每一个车辆过往都是比较模糊的。好在我们在周边有一个我们公安局建了一个卡口录像，我们主要是围绕这几个录像排查。几辆汽车的停放地点位于监控的盲区，所以并未记录下偷油的过程。为此，办案民警只能调取小区周边公安建立的卡口监控，果然有了新的发现。这辆车未悬挂车牌，在很短的时间内反复出现，这条信息就是引起我们怀疑。这是一辆市面上不常见的比亚迪 L3 型轿车，而它为什么会在短时间内多次出现在同一监控画面中呢？并且它的活动范围又是在案发现场附近，中间还没有任何人员上下车，这一系列不正常的行为引起了民警高度警觉。这辆车到底跟本案有什么关系呢？
民警随即调取小区周边路段的高清监控视频，在其中一段视频里，警方果然有了重大的发现。我们通过高清探头，看清车内有3个中年男子，在车的后排座还有大量的盆和导管，这些东西就引起了我们这个怀疑。这个车离开现场之后，是直接通过国道离开我们辖区，所以说我们认为这个车可疑性非常大。车上的3个人会是12月2日晚偷油的犯罪嫌疑人吗？根据警方的判断，车后座的油桶里装的很可能就是受害车里的被盗汽油。为此，办案民警决定先对这辆可疑的车进行追踪。但是由于停车场的监控死角没有拍到作案过程，高清视频里的司机跟副驾驶戴着口罩，还有遮光板的遮挡，也没有详细的面部特征。嫌疑车没有号牌，没有固定的行驶路线，最后消失在监控视频中，这让侦查一度陷入了僵局。办案民警又该如何找寻嫌疑车辆呢？暴力盗油，犯罪过程却蒙上层层迷雾，关键线索让嫌疑车即将浮出水面。请继续收看本期《平安365》。经过分析研究呢，决定对同类型或者相似类型的这个轿车进行一个再次摸排。一天可能是几万辆，近1个月的这个信息，那车辆是更多的，那是几十万辆，把相同的比亚迪车全部提出来。民警对案情重新梳理，将保税区道路近1个月的卡口监控全部调取出来，逐一对比，寻找外形类似的比亚迪 L3 型轿车。但在每日近万辆的车流中寻找嫌疑车辆，如同大海捞针。我们摸排出了几辆车，型号有类似或者是相同的，但是呢效果不是很好。有几辆车呢悬挂了假的号牌，因为我们查询了以后，这个车牌和车型不符。好不容易找到的线索又再一次中断，案情再次陷入僵局。嫌疑车辆究竟躲到了什么地方呢？就在民警继续找寻嫌疑车辆行驶轨迹的时候，一个号牌引起了警方的注意。这辆车呢悬挂了车牌，但是车牌后部是折叠过去的，就是它后边的几个数字呢看不见。辽 B44并没有被遮挡上，后3位号码无法看清。但是通过警方对卡口照片的比对发现，车上标签粘贴位置、座椅坐垫等细节与案发时的嫌疑车辆相吻合。通过放大后的高清监控也可以看到，后座摆放的类似作案工具、盆、导管等物品。民警确定这辆车有重大的作案嫌疑。但是由于车牌号无法看清，那么办案民警要如何找到这辆车呢？我们根据这个车前面的几位数进行模糊查询。我们通过这个公安网信息比对，把同一号段的车进行了一个摸排，发现了只有1辆比亚迪 L3 型轿车。民警通过公安网对辽 B44模糊查询对比，终于确定这辆嫌疑车的车牌号为辽 B444L5。通过对号牌的追踪排查发现，此车牌注册在一家汽车租赁公司。侦查员就追及到该公司，对这辆车进行了一个调查，调取了这个车租赁人的这个信息。因为我们有探头的照片，就是他车里面这个人的这个体貌特征，我们进行了个比对，发现这2个人应该是同一个人。每一个租赁公司的这车啊，它都有 GPS。我们根据这个以往历史的 GPS 轨迹和我们卡口所掌握这车的行驶轨迹，我们进行比对，结果发现是完全吻合的。民警通过调取辽 B444L5的租车信息，确定了嫌疑车是由一名叫张某的男子长期租用。该男子体貌特征与高清监控中嫌疑人完全吻合，租赁公司的每一辆车都有相匹配的 GPS。通过调取嫌疑车辆的 GPS 行驶轨迹查看，与民警追踪的车辆轨迹吻合。这一发现确认该嫌疑车辆从2015年9月至12月期间流窜于大连市内虎兰店、瓦房店等地，通过悬挂假号牌多次作案的事实，我们就围绕着这个人展开调查。因为跟他一起作案的，那肯定他的身边比较密切的人，我们就通过各种方式把他的家人、亲戚、朋友曾经有过案底的同案，我们都逐一调取、逐一排查，通过照片进行逐一比对。通过定位嫌疑车辆，确认租车人张某为其中一名犯罪嫌疑人。民警随即兵分2路，一路通过调取汽车租赁公司的 GPS， 对嫌疑车辆进行定位，实施24小时跟踪；
另一路从公安网调取租车人张某的家人、亲戚、朋友照片信息，逐一排查，最终确认了3名犯罪嫌疑人：张某、姜某、陈某。嫌疑人身份确定之后，制定了一个详细的抓捕计划，必须在最快时间内抓获犯罪嫌疑人，消除受影响。抓捕行动拉开序幕，前方跟踪嫌疑车辆的民警传来消息，发现一名体貌特征与犯罪嫌疑人张某相似的人。驾驶着嫌疑车在金州区与开发区之间徘徊，民警立即决定先对嫌疑车辆的驾驶员实施抓捕，但是没想到的事情发生了。警察，站住！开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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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警察！抓获的司机并不是警方掌握的犯罪嫌疑人之一，而是张某的朋友陈某某。这什么东西啊？啊？什么东西？大点声！大点声！大点声！没人说。什么？病毒是吧？那我们在搜查他的身体的时候，在身上携带了一些病毒，说这人可能还跟涉毒有关。民警从这名男子身上及其住所发现了少量冰毒，原来该男子在当晚借了这辆车进行毒品交易。民警阴差阳错地破获了一起贩毒案件。贩毒人员陈某某在警方的突击审讯中交代，他与另外3名犯罪嫌疑人有很长的吸毒史，但偷油的案件他并没有参与。同时交代了张某等人的临时住所。民警随即重新制定抓捕计划。由于犯罪嫌疑人吸食毒品后会产生幻觉、亢奋等行为，可能对抓捕人员或者周围百姓带来危险，警方决定由大连市拦沙机动队协助抓捕。吸毒人员他有很多的不定因素，吸毒的过程当中，他可能产生亢奋的这个心理，对我们抓捕可能带来一些困难，也有可能对周围的老百姓能造成损失。叫什么名？叫什么名？看，走，别动。好，别动，走，别动。此次行动，大连警方将犯罪嫌疑人张某抓获，并于当天分别抓获了犯罪嫌疑人姜某、陈某。至此，在警方12月2日接案后的72小时内，把以张某为首的盗油团伙全部抓获归案。其后，民警在张某的临时住所找到了油管、假车牌及手持电钻。后来又在其住所附近的空地上找到了很多2.5升的油桶，油桶均已被偷来的汽油装满。在证据面前，张某对自己的罪行供认不讳。一念之间，嫌疑人走上犯罪的道路，我们又该如何提高轿车的安全防范？请继续收看本期《平安365》。我以为我也养车了，我也知道那油箱挺贵的，实际到了价值还没有油箱贵，就准备不干。我说再不干了，这一声，我就准备失手了，结果还是被关进来了。那您这个吸毒跟这个偷油的这个有关系吗？有。张某1977年出生，辽宁省普兰店人。据张某说，几年前他在老家做承包大巴车的生意，最多的时候承包了20辆大巴车，一年少说也有300-400万的收入。生意最红火的时候，2天就可以买一辆奔驰轿车。有了钱，一些酒肉朋友也就多了起来。在一次去 KTV 唱歌的时候，沾染了毒品，又在朋友的介绍下参与赌博，最多的时候一晚上能输20万左右。深陷其中的他渐渐地发现，在不知不觉中，自己所有的财产被败光了。主要是就是吸毒，吸毒脑就飙了，啥事都想干，趁虚不睡觉。你这我买车，我2天我就买个奔驰，买个奔驰，现在客户在高三上的，从那以后我就彻底破产了。破产以后，我欠银行贷款还不起，我把房卖了，卖了我和老婆就跟我俩离婚了。据张某讲，与妻子离婚让他醒悟过来，欠下的300万元赌资被自己卖房卖车一点点还清。本想着去租辆车干点出租的生意，但是被毒品麻痹的神经却时刻折磨着他。吸毒导致自己连给车加油的钱都没有。由于他离婚不久，很想念自己的孩子，但是苦于兜里没有钱，车里没有油，就想到用偷油的方式给自己的车加点油，没想到就此一发不可收拾。一开始我就
不知道是那有塑料油箱，完发现有塑料油箱才敢干，要是铁的油箱就不干。一般就选国产车，就是那个树脂的，完站头一进去就开了。经过几次尝试，张某找准了几种国产、日产车型，因为这些车型油箱底部是塑料的，可以用电钻钻几个孔，不会产生火星，造成危险。再用皮管把油吸到桶里，这样倒取油之后，一部分加在自己租来的车里，另一部分可以拿去卖，平均一次可以卖到700元左右。尝到了甜头的张某，随后找来了自己的赌友陈某和姜某一起偷油。从9月到11月期间，作案多起，本想用偷油的钱来给前妻、孩子贴补家用，但是这一次却落入了法网。他现在几岁7岁。你看了他之后，他认识你吗？认识。他问爸爸，我都挺好，你有德，你自己好好干活。孩子现在还小，我不会让他知道的。等我缓1年，出狱后缓1、2年再说吧。轿车打孔盗油案并不多见，3名犯罪嫌疑人也得到了应有的法律制裁。但是这起恶性事件背后所折射出的安全隐患是不容忽视的。除了公安机关要加大对此类事件的打击力度之外，我们又该如何更有效地做好防范措施呢？建议居民把自己的私家车停放在正规的停车场，也建议相关主管部门加装全方位的监视监控系统，这样能够有效地防止类似案件的发生。眼前的这位老人是一名管道维修工人。2016年7月26日，他在和另一名工友维修自来水管道时，周围的土方突然发生坍塌，老人的下半身瞬间被埋。吉林省长春市9台消防大队第一时间到达现场进行救援。由于被埋较深，时间过长，老人的腿部已经没有了知觉，而且现场随时有再次塌方的可能。指挥员派出1名消防队员，在系好安全绳后下到土坑中解救被困者。20分钟后，老人被救出。平安365提醒各位工人朋友，在深坑下进行作业时，要对疏松的泥土等容易坍塌的位置提前进行加固，以免在施工过程中出现意外，给自己带来危险。他自己能走。